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你以为喝的是养生甘蔗汁，实则是在喝糖水，甚至有人因此喝到洗肾，这是真的吗？还有人说，一杯甘蔗汁的维生素 C 含量等于6颗柠檬，可90%的人喝法都是错的，这又是怎么回事？能补血却又容易让人发胖，能止咳却又可能伤肾，甘蔗到底是毒还是药？今天咱们就一起来揭开甘蔗汁背后的神秘面纱。我们先来看一组来自农委会的权威数据，甘蔗的铁含量相当惊人，竟然是菠菜的3倍。这数据一摆出来，是不是觉得甘蔗瞬间就成了补铁小能手？可这里面藏着一个吸收率的陷阱。甘蔗中的铁属于非血红素铁，这种铁的吸收率远不如肉类中的血红素铁。就好比你吃了很多甘蔗，理论上摄入了不少铁，但真正能被身体吸收利用的可能少得可怜。还有甘蔗汁的维生素 C 含量，一杯甘蔗汁的维生素 C 含量据说能和6颗柠檬媲美。我们都知道柠檬是出了名的富含维生素 C， 这对比一出来，甘蔗汁的营养好像一下子就被拉高了档次。可为什么我们平时没感觉到甘蔗汁有这么强的功效呢？这里面其实和我们的喝法以及甘蔗汁的加工方式密切相关。如果甘蔗汁经过长时间存放或者加工过程中营养流失，那这所谓的高维生素 C 含量也就大打折扣了。中医和西医对甘蔗的看法截然不同。中医认为甘蔗性寒凉，吃多了容易上火，像有些人吃了甘蔗后可能会出现喉咙痛、口腔溃疡等症状，中医就会觉得这是上火的表现。从中医理论来讲，甘蔗的寒凉之性在某些体质的人身上可能会引发体内阴阳失衡，从而出现上火症状。而营养师从西医角度更关注甘蔗的糖分对血糖的影响。甘蔗含糖量高，这是大家都知道的。对于糖尿病患者或者需要控制血糖的人来说，甘蔗汁可不是随便能喝的，一旦喝多了，血糖就像坐过山车一样迅速上升，对身体健康造成极大威胁。所以在营养师眼里，甘蔗汁更像是一把双刃剑，营养虽有，但糖分是个大问题，必须谨慎对待。曾经有实验室对市售甘蔗汁进行检测，结果令人震惊，含菌量严重超标。在那些卫生条件不达标的小作坊里，甘蔗榨汁过程可能根本没有严格的卫生把控，甘蔗本身可能携带细菌，榨汁工具没有彻底清洗消毒，再加上存放环境不佳，这些因素都导致细菌在甘蔗汁里大量滋生。那我们该怎么自保呢？首先，尽量选择正规商家购买甘蔗汁，他们的卫生标准相对更严格。其次，观察甘蔗汁的色泽和气味，如果颜色发暗有异味，那可千万别喝。最后，最好选择现榨的甘蔗汁，并且尽快喝完，减少细菌滋生的机会。甘蔗的营养价值其实相当丰富，它的纤维含量是苹果的5倍，膳食纤维对人体的重要性不言而喻。它就像肠道的小卫士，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我们顺利排便，还能增加饱腹感，让我们不容易暴饮暴食。而且膳食纤维还能吸附肠道内的有害物质，将它们带出体外，对肠道健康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可是，一旦榨汁，情况就大不一样了。榨汁过程中，甘蔗的纤维被分离出去，只剩下富含糖分的汁水。这就好比把一个营养丰富的全套餐变成了单一的甜品，原本对身体有益的膳食纤维没了，剩下的就只有大量的糖分，进入人体后会迅速被吸收，容易导致血糖快速上升。甘蔗含有非血红素铁，再加上本身富含的维生素 C， 理论上确实是一个不错的组合。维生素 C 能够促进非血红素铁的吸收，这是大家都知道的。但实际情况是，甘蔗中的铁含量虽然有，但并不高，而且非血红素铁本身的吸收率就低，就算有维生素 C 帮忙，其补血效果还是相当有限。就拿缺铁性贫血的人来说，单纯靠吃甘蔗来补血，那简直是杯水车薪。相比之下，像动物肝脏、红肉等富含血红素铁的食物才是补铁补血的首选。这些食物中的铁更容易被人体吸收利用，能更有效地改善贫血状况。所以甘蔗可以作为日常饮食中的一种补充，但千万别把它当成补血的主力军。很多人吃甘蔗后会感觉自己上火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这和甘蔗的高升糖指数密切相关。当我们吃下甘蔗后，其中的糖分迅速被吸收，导致血糖快速升高。身体为了应对这种情况，会分泌大量胰岛素来降低血糖。
在这个过程中，身体的代谢会加快，产生一系列生理反应，比如喉咙干痛、嘴角起泡等。这些症状和我们传统意义上的上火非常相似，但其实这是一种假性上火。从中医角度看，甘蔗本身性寒凉，正常情况下不会直接导致上火，但如果大量使用，尤其是对于一些本身阴虚体质或者体内有热的人来说，可能会打破身体的阴阳平衡，引发类似上火的症状。所以吃甘蔗要适量，这样才能避免这种假性上火带来的不适。甘蔗汁对黏膜修复确实有一定作用，它含有丰富的水分和营养物质，能够滋润呼吸道黏膜，缓解干燥和炎症，从而减轻咳嗽症状。对于一些因为干燥或者轻微炎症引起的咳嗽，甘蔗汁就像是一股清泉，能够起到很好的舒缓作用。但并不是所有咳嗽都适合喝甘蔗汁，如果是风寒咳嗽，喝甘蔗汁可能会适得其反，因为甘蔗汁性寒凉，风寒咳嗽本身是因为身体受寒引起的，这时候再喝甘蔗汁，就相当于给身体又加了一把寒，会导致咳嗽加重。还有就是咳嗽伴有痰多的情况，也不适合多喝甘蔗汁，因为甘蔗汁中的糖分可能会刺激呼吸道，使痰液增多，让咳嗽变得更加严重。甘蔗汁中的糖大多是游离糖，这和水果中的天然糖虽然本质上都是碳水化合物，但对血糖的影响却大不相同。有研究人员曾做过一个实测，让糖尿病患者分别饮用等量的甘蔗汁和含有相同糖分的天然水果汁，然后监测他们的血糖变化。结果发现，饮用甘蔗汁后，血糖上升速度非常快，曲线就像坐火箭一样迅速攀升，而饮用天然水果汁后，血糖上升相对平缓。这是因为甘蔗汁在榨汁过程中破坏了原有的营养结构，膳食纤维大量流失，糖分更容易被吸收。而天然水果中的糖分由于有膳食纤维等成分的包裹，吸收速度相对较慢，对于糖尿病患者来说，血糖的快速波动是非常危险的，会增加各种并发症的风险，所以甘蔗汁绝对是他们需要避开的地雷。红心甘蔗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红心甘蔗，可千万不能吃，它里面含有一种致命的毒素3硝基丙酸，这种毒素是甘蔗在霉变过程中由结苓胞霉菌产生的，毒性非常强，一旦进入人体，会迅速破坏神经系统和消化系统，引发呕吐、抽搐、昏迷等症状，严重的甚至会危及生命。那么怎么辨别甘蔗是否霉变呢？首先看颜色，正常甘蔗表皮是青绿色或黑紫色，果肉是白色或淡黄色。如果甘蔗表皮有红色或黑色的斑点，果肉变成红色、褐色，那就很可能已经霉变了。再闻气味，正常甘蔗有一股清甜的香气，而霉变甘蔗会有一股酸臭味或者酒糟味。所以在购买甘蔗时，一定要仔细辨别，千万别为了省那点钱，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。甘蔗汁的热量可不低，一般来说，每100毫升甘蔗汁大约含有60大卡的热量。如果每天喝一杯500毫升的甘蔗汁，那就相当于摄入了300大卡的热量。这300大卡的热量，如果不通过运动消耗掉，就会转化为脂肪堆积在体内，久而久之，人自然就胖了。那每天喝多少甘蔗汁才是极限呢？对于一般人来说，每天饮用不超过200毫升的甘蔗汁，基本不会对体重造成太大影响。但如果你本身运动量少，或者正在减肥，那最好还是少喝为妙。不过有一种情况例外，就是运动后适量饮用甘蔗汁。运动后身体消耗了大量能量，这时候喝一点甘蔗汁能够快速补充能量，而且因为身体处于高代谢状态，这些糖分能够被及时利用，反而不容易发胖。从植物学角度来讲，甘蔗可不是水果，水果通常是指植物的果实，是由子房发育而成的，而甘蔗是禾本科甘蔗属的多年生草本植物，我们食用的部分是它的茎。虽然甘蔗和水果一样都多汁味甜，但在植物学的分类里，它们可是完全不同的类别。之所以很多人把甘蔗当成水果，可能是因为它和水果一样都可以直接生食，口感清甜多汁。但这种错误的认知其实也反映出我们对植物分类知识的欠缺。了解了甘蔗的真正属性以后，在和别人讨论水果的时候，可就不会再闹笑话了。很多人喜欢在甘蔗汁里加一些蜂蜜或者糖浆来增加甜味，但你可能不知道，这种看似平常的调味方式其实隐藏着巨大的风险。
当甘蔗汁与这些甜味剂混合后，再经过高温处理，比如加热饮用时，就很容易产生致癌物丙烯酰胺。丙烯酰胺是一种被世界卫生组织列为2A 级的致癌物，长期摄入可能会增加患癌风险。在一些实验中，科学家发现，当含有碳水化合物和氨基酸的食物在120摄氏度以上的高温下烹调时，就会发生麦氏反应，从而产生丙烯酰胺。甘蔗汁本身含有一定量的糖分和氨基酸，再加上蜂蜜或糖浆中的糖分，在加热过程中就为丙烯酰胺的产生创造了条件。所以，为了我们的健康，在喝甘蔗汁时，尽量保持它的原汁原味，不要随意添加可能带来风险的调味剂。甘蔗汁放置时间过长，就会变成细菌滋生的温床。曾经有一组实拍画面触目惊心，一杯甘蔗汁在常温下放置超过4小时后，就开始有大量细菌繁殖。随着时间推移，这些细菌越来越多，其中就包括致命的李斯特菌。李斯特菌是一种非常顽强的细菌，它能够在低温环境下生存繁殖，哪怕是在冰箱里，它也能茁壮成长。当我们喝下被李斯特菌污染的甘蔗汁后，细菌会通过胃肠道黏膜进入血液，进而感染中枢神经系统，引发脑膜炎、脑脓肿等严重疾病。尤其是对于孕妇、老人、小孩以及免疫力低下的人群来说，李斯特菌的危害更大，可能会导致流产、败血症等致命后果。所以甘蔗汁一定要现榨现喝，如果实在喝不完，也要密封好，放在冰箱冷藏，但最多不要超过24小时，并且再次饮用前要仔细观察，看是否有异味、变色等变质迹象。你知道吗？在空腹时喝甘蔗汁对身体的危害极大。空腹时，人体的血糖水平相对较低，而甘蔗汁中含有大量的糖分，此时喝下甘蔗汁，血糖会迅速升高。身体为了应对这种变化，会分泌大量胰岛素，长期这样会导致胰岛素抗性暴增300%，使身体对胰岛素的敏感性降低，进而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。而且空腹喝甘蔗汁还会刺激胃肠道，甘蔗汁中的酸性物质和高糖分会对胃黏膜造成刺激，引起胃痛、胃胀、恶心等不适症状。所以为了我们的身体健康，千万不要在空腹时喝甘蔗汁，最好选择在饭后半小时到1小时之间饮用，这样既能享受甘蔗汁的美味，又能减少对身体的伤害。对于想要享受甘蔗汁的美味，又担心血糖飙升的朋友来说，这里有一个小妙招，在甘蔗汁中加入一些富含膳食纤维的食物，比如燕麦、奇亚籽，能够有效降低甘蔗汁的升糖指数。它们就像一个个小海绵，能够吸收甘蔗汁中的糖分，减缓糖分的吸收速度，从而让血糖波动砍半。一般来说，甘蔗汁和燕麦或者奇亚籽的黄金比例是10:1，也就是说，每100毫升甘蔗汁中加入10克燕麦或者奇亚籽。先将燕麦或者奇亚籽用少量温水泡开，然后再加入甘蔗汁中搅拌均匀。这样一杯经过改良的甘蔗汁，既保留了甘蔗的香甜，又能让血糖更加稳定，是不是很神奇呢？很多人在榨汁时因为甘蔗纤维难以处理而头疼。这里有一个保留纤维的懒人秘技——冷冻结晶法。把甘蔗洗净，切成小段后，直接放入冰箱冷冻室冷冻几个小时，直到甘蔗完全冻硬。这时候甘蔗中的水分会结成冰晶，纤维结构也会被破坏，然后取出来稍微解冻一下，用手轻轻一掰，甘蔗就很容易被掰碎。再放入榨汁机中榨汁，你会发现榨出来的甘蔗汁中含有大量的纤维，口感更加丰富，营养也更全面。而且经过冷冻结晶处理的甘蔗汁，在榨汁过程中更加容易操作，是不是一举两得呢？对于女性朋友来说，经期前后身体会比较虚弱，情绪也容易波动，这时候一杯补铁抗焦虑的草本混搭甘蔗汁就再合适不过了。准备适量的甘蔗、红枣、桂圆和玫瑰花，将甘蔗榨汁、红枣去核、桂圆去壳后，与玫瑰花一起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煮10至15分钟，然后将煮好的汤汁倒入甘蔗汁中搅拌均匀。甘蔗本身就含有一定量的铁元素，能够起到补铁的作用。红枣和桂圆更是补血的佳品，它们富含铁、维生素和多种矿物质，能够有效缓解经期前后的贫血症状。
而玫瑰花则具有疏肝理气、抗焦虑的功效，能够帮助女性朋友调节情绪，缓解经期前后的烦躁和焦虑。这样一杯精心调配的甘蔗汁，既能补充身体所需的营养，又能让心情更加舒畅，赶紧试试吧。为了让大家更直观地了解甘蔗汁的含糖量，我们进行了一场现场检测，分别购买了市售甘蔗汁和自己在家自榨的甘蔗汁，然后使用专业的含糖量检测仪器进行检测，结果让人大吃一惊。市售甘蔗汁的含糖量竟然是自榨甘蔗汁的5倍。市售甘蔗汁为了追求口感，可能会添加大量的糖，而且在加工过程中，为了延长保质期，可能会进行一些处理，导致营养流失，糖分却进一步浓缩。而自榨甘蔗汁原汁原味，没有任何添加，能够最大程度地保留甘蔗的营养成分，含糖量也相对较低。这也提醒我们在购买甘蔗汁时，一定要选择正规可靠的商家，尽量减少添加剂的摄入。有2类人千万不能喝甘蔗汁。第一类是对甘蔗过敏的人，甘蔗中含有一些特殊的蛋白质和成分，可能会引起过敏反应。过敏症状轻者可能会出现皮肤瘙痒、红肿、皮疹等，严重的可能会导致呼吸道水肿、呼吸困难，甚至休克。所以，如果你曾经对甘蔗或者其他类似食物过敏，一定不要尝试喝甘蔗汁。第2类是患有胃溃疡、十二指肠溃疡等胃肠道疾病的人，甘蔗汁中的酸性物质和高糖分会刺激胃肠道黏膜，加重溃疡症状，引起胃痛、胃胀、反酸等不适。对于这类人群来说，保护胃肠道健康至关重要，所以一定要远离甘蔗汁。如果你不确定自己是否属于这2类人群，可以先咨询医生的意见，确保自己的身体健康。我们跟踪了2个案例，一位是每天都喝甘蔗汁的人，另一位是每周只喝1次甘蔗汁的人。3个月后，对他们的肾功能进行检测，结果发现差异非常明显。每天喝甘蔗汁的人，肾功能指标出现了明显的下降，尿酸、肌酐等指标升高，肾脏负担加重。这是因为甘蔗汁中的高糖分和其他成分长期摄入会对肾脏造成损害，影响肾脏的正常代谢和排泄功能。而每周喝1次甘蔗汁的人，肾功能指标基本保持正常，这说明适量饮用甘蔗汁对身体的影响是可控的。所以我们一定要控制好甘蔗汁的饮用量，不要让它成为损害身体健康的凶手。甘蔗渣可别丢，它可是有很多神奇用途。首先，甘蔗渣可以用来美白牙齿，甘蔗渣中含有一些天然的纤维和成分，能够帮助清洁牙齿表面的污垢和色素，让牙齿更加洁白。你只需要在吃完甘蔗后，用甘蔗渣轻轻擦拭牙齿，坚持一段时间，就能看到明显的效果。其次，甘蔗渣还能除臭，把甘蔗渣放在冰箱、鞋柜、卫生间等容易产生异味的地方，它能够吸附异味，让空气变得清新。这是因为甘蔗渣具有一定的吸附性，能够捕捉空气中的异味分子。此外，甘蔗渣还可以用来制作天然的肥料，为植物提供养分，或者用来编织一些手工艺品，发挥它的创意价值。以后的影片我们就来详细介绍甘蔗渣的5种写点用法，记得关注哦。甘蔗汁这个我们生活中常见的饮品，既有丰富的营养，又隐藏着诸多风险。只要我们掌握了正确的知识和喝法，就能在享受它的美味的同时，保持身体健康。希望今天的分享能让大家对甘蔗汁有更深入的了解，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分享自己的看法和经验。今天我们把甘蔗汁研究了个透，不过甘蔗的秘密还没完。以后的影片我们要聚焦甘蔗渣，那些被我们随手扔掉的甘蔗渣，其实有着让人意想不到的神奇用途。比如说，它能美白牙齿，只要用甘蔗渣轻轻擦拭牙齿，就能帮你去除牙齿表面的污垢和色素，让你的笑容更加灿烂。它还能除臭，放在冰箱、鞋柜里，异味通通消失不见。除此之外，甘蔗渣还有制作天然肥料、编织手工艺品等多种用法。想知道更多关于甘蔗渣的写点用法吗？那就赶紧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绝对让你大开眼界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。爱你哟！